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哇塞 AI。今天我们解读一场英超的保级关键战。北京时间2026年1月7日凌晨4点，西汉姆联将坐镇主场迎战诺丁汉森林。这是一场直接影响保级形势的6分之战，悬念十足。视频中数据均来自哇塞体育助手微信小程序。积分排名上，西汉姆联本赛季表现挣扎，20场英超联赛3胜5平12负，仅积14分，进21球失41球。目前排在积分榜第18位，深陷降级区。球队攻防两端都存在问题，防守端问题尤其严重，是联赛中丢球最多的球队。诺丁汉处境同样危险，20场联赛5胜3平12负，积18分，进19球失33球，暂列积分榜第17位。球队进攻华丽，联赛进球数仅多于垫底的狼队，防守也不稳固，丢球数也排在联赛前列。两队排名仅相差1位，积分相差4分。对双方来说，这都是一场价值连城的比赛，双方战役都无需多言，必定全力拼杀。历史交锋层面，近10次交锋，西汉姆联与诺丁汉森林均是5胜5负，没有哪一边占绝对优势。上赛季英超联赛，诺丁汉主客场双杀西汉姆，但是本赛季首回合交锋，西汉姆在客场3比0战胜了诺丁汉。心理层面很难说谁更占上风，不过本轮西汉姆是主场作战，占据地利人和。近期状态上来说，西汉姆联近期状态低迷，近10场联赛1胜4平5负，胜率仅有10%。上轮更是客场0比3输给了垫底的狼队，送给了对方赛季首胜。球队主场战绩非常糟糕，本赛季10个主场仅取得1胜4平5负，主场拿分能力基本上在联赛垫底。诺丁汉森林近期状态也好不到哪儿去，近10场联赛虽然4胜6负，看上去还可以，但是目前正处于联赛的4连败之中，球队的客场战斗力孱弱。本赛季10个客场比赛2胜2平6负，近期客场也是连败不止，客场拿分能力也是联赛倒数。伤停方面，西汉姆联有一定的伤病，守门员法比安斯基长期缺阵，后卫托迪博、中场帕奎塔因伤出战成疑。另外，比萨卡和迪乌夫因参加非洲杯也将缺席，这个球队本就脆弱的后防带来了进一步的影响。诺丁汉森林的伤停更大一些，伍德、奥多伊、恩多耶都可能因伤缺阵，这对于球队本就乏力的进攻可以说是雪上加霜。另外，伯利和桑加雷因参加非洲杯也将缺席，让球队中后场的防守实力有所下降。这场比赛的看点在于，是坐拥主场的西汉姆联能够抓住救命稻草，赢下关键的保级战，还是近期状态同样低迷的诺丁汉森林能够在客场绝地反击，摆脱连败泥潭。这里我们给出我们的答案。本场优先看好阵容相对更完整的西汉姆，借助主场之力拿下关键的胜利。好了，本场比赛的解读就到这里。如果大家觉得内容不错，欢迎点赞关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